很有趣的一个比方，今天呢，我们也为大家进行相应的介绍。接下来啊，为大家聊一聊人事方面的消息。我们说呀，这个叫做床上之事啊，往往呢是提不上台面的。但是啊，很多时候一旦涉及到中国的一些官员呐，又是我们老百姓茶余饭后的一些话题。中共高层到底怎么看待所谓的情色问题？是不是值得啊？这个我们叫做只有情色问题，没有其他问题，是不是可以作为处罚官员的理由啊？同样遇到了所谓的这个粉红色问题的高官，为什么处理方式却让人感觉到有一些不同？哎，这里啊，我们想到的是两个人，一个是张高丽，还有一个是秦刚。到底习近平是不是保住了张高丽呢？目前可没有任何有关于张高丽可能会遇到不安或者是危险的报道，但是秦刚却丢了外长的乌纱帽，未来可能还会有更多的麻烦。到底怎么看这个问题啊，何明先生？现在这个秦刚已经拉掉了他的这个秦国人大代表，那就是为司法上追究他的刑事责任呢啊提供了这个通道啊，但是是不是怎么追究到现在为止中共还没有这个宣布，因为他还有一个两个职务啊还没拉掉啊，一个呢就是这个啊中共中央委员啊，中共中央委员呢估计会在未来的啊三中全会，如果来得及的话三中全会，如果来不及四中全会也可以啊，那么另外就是中共啊党员的党啊这个职务也有可能会被开除，这样的可能性是存在的，至少中央委员是保不住，如果他刑事追究责任，那当然是这个党就会拉掉啊。那么这个秦刚这个事情之所以出来，我们在一系列的报道里面跟大家讲的，主要是呢这个傅小田啊，傅小田的这种闹事呢，就给了这个秦刚的政敌，或者说要啊保持中共的体制的某种纯洁性的一个借口一个理由，所以把这个傅小田啊请回啊北京去啊，然后呢经过确认之后。啊，确实跟秦刚这种关系，我们跟大家独家披露啊，就是一纸证明啊，就是证明秦二世啊 DNA 是这个秦刚的这个人，所以呢就造成了秦刚这种毁灭性的这样一种接触啊。我们知道啊，过去这些年啊，习近平只要出席在国际场合上，前面有一个人呐、啊，就把记者赶走啊，这个人呢就是秦刚。最开始我都不知道这是谁，对吧？没事了走在前面。其实啊，以前我也啊看过这些中央领导来出席这些活动，一般新闻官也好，级的官也好，尽量的回避在这个领导前面出现，在后面啊或者是之前呢、啊、打个招呼就可以了。但是秦刚那个时候的表现啊，那真的是用很恶毒的话来形容他不大合适啊。但是真的是就是说，啊，就是让习近平感觉到，或者是很爽啊，或者是怎么感觉很好，就把他这样一个在外交场面来讲，外交系统来讲，经验还根本远远达不到可以升外交部长的这个职务。他也不是因为闹革命，他也不是因为政治运动的一等结果，而是呢，啊，就是拍了习近平马屁，那所以呢，他就当了这个外交部长。但是中国的这个政治生态就很奇怪。你可以拍习近平马屁，习近平可以把你呢提拔起来，但是呢啊、大家打不了主人，可以打稿啊啊，所以采取打稿的方式呢给主人颜色看，哈哈，对吧？我们不是说打稿还看主人吗？啊，我们倒过来理解，打稿就是给主人看的，所以被迫习近平呢在这个秦刚这个事方面呢就批示要对他进行处理，这是对于习近平的脸面来讲是一个警告，这种警告就是说习近平现在的权力没有问题啊，就是没有什么势力真正挑战他，但如果他违背了体制内的游戏某些规则，即使要别人跟他捣乱是轻而易举的事情，对吧？你是惩罚是不惩罚？当然还有一个因素，就是秦刚现在是这一任的领导人，又是习近平亲自提拔的，你不处理他，那你还处理谁呢？啊，所以就没办法。
而张高丽的情况不一样，张高丽是因为他已经呢退下来了，所以这个退学老干部，退学老干部最喜欢干的事情叫老干部活动中心啊，就是喜欢啊搞一点这种事情。那么领导人在情色方面出现是全世界的一个现象啊，不是说只有中国才有，但是在全世界往往会变成一个媒体的新闻，造成这个官员的下台。当然像美国总统克林顿那个脸皮比较厚的人还是比较少的，对吧？有一些这个领导人就是说比较出来，当然欧洲领导人脸皮更好啊，欧洲领导人好像很少有资来承担责任，中国领导人也很少有资来承担责任。但是呢，你只要有人搞你，你也没办法。尤其是彭萨也是一个类似于胡晓婷这样的人物，让这个张高丽感觉到很委屈啊，对吧？在领导干部中间，老干部又不支持我啊。但是问题是别人没有碰上彭萨呀，你碰上了彭萨，所以张高丽真是一辈子英明的就这么毁掉了啊，这是没办法的。但是张高丽为什么啊，就是没有公开处分，而且还出来参加这些重要的活动呢？就是他跟习近平关系啊还是不太一样的。一方面啊，我们今天揭开一个很简单的一个事情了，还不仅是的张高丽在担任这个深圳的领导期间啊，对习家、对习老爷子、对习家啊照顾的比较好啊。那个时候我在深圳的时候，或者是在广东的时候，知道很多的老干部啊喜欢南下。那么只要达到这个级别中央委员以上的，那市委书记、市长是一定会亲自拜访的啊。我有一次跟一个中央领导老人啊，他也是退下来的，在瞎聊天，聊天的过程中间突然市委书记、市长进来了，吓我一跳，你知道？那我们看到市委书记是那比那个老干部我们害怕多了嘛，对吧？啊，那么呢，但是就是后来在了解他们有这么一个规矩，但是呢，有一些人就是对付一下，看一下就走了。但是有几个人是很厉害的，一个是张高丽啊，凡是老同志来，他都照顾得很好。然后还有一个是习近平，习近平呢，只要是领导同志啊，哪怕是已经退下来的老同志，中央委员或者部级以上的，那么呢，只要到杭州来啊，他在外地出差啊，个实差工作他都会赶回去的啊，会赶回去去陪老人家吃个饭。所以呢，就是这些老人家一看，这样这些资格很老，级别很高，他是这样的，你对他好，他会讲你好话，你对他不好啊，那就会讲你坏话啊。所以这个老干部的所谓的党性呢，其实充分反映在人性方面啊。那么张高丽呢，在这样的因素里面呢，得到老干部的这种认可，跟习近平是差不多的。但是张高丽还有一个很关键性的因素，除了照顾习家，是他到天津工作。他在天津工作的时候，来了一个人叫何立峰。何立峰本身呢是要去浙江的，要当杭州市委书记。习近平本来要把何立峰调过去，但是当时候的福建省委书记叫罗展公，这个人就对习近平非常反感，说你今天啊在这里啊，在福建，那不就是你的啊这个老爷子吗？等等等等啊，他就故意卡住这个何立峰。但是呢，后来好像这个老习还没有真正报复罗展刚，罗展刚后来好像还当了一个什么名义上的啊国家领导人，在河南省委书记身上去了以后，没有怎么报复，可能真的阵地对他来讲又无所谓了。但是回过来讲何立峰在天津呢，也没有什么太大的好的名声，尤其是他搞这个开发区的时候啊，有人说他并没有怎么开发他比较好。但是呢，当时呢来了一个领导，这个领导是什么？张高丽。那张高丽为什么会这么的就重视这个何立峰呢？原因两点。第一啊，福建老乡，福建老乡。第二点呢啊，这个啊是校友啊，小学弟啊。张高丽呢啊就是厦门大学的啊，这个何立峰呢就厦门大学的。结果就出现了一个很奇怪的现象。张高丽当了这个常副，当了这个天津市委书记的时候，何立峰啊就当了后来是市委副书记，对吧？啊，然后政协主席啊，解决了正部级的问题，然后到了这个啊张高丽当国务院副总理、常务副总理的时候呢，何立峰就成为了发改委主任，对吧？啊，就是两个厦门大学。更邪门的是，现在的发改主任叫郑尚杰，对，也是厦门大学的。所以有些事情呢，我们一看这个当官的这个啊简历很无聊啊，这个长得也不怎么地啊，也没什么好看的，对吧？就不太在乎。但实际上这个猫腻啊是很多的啊，就是我刚才披露一下，对吧？都是厦门大学，对吧？把这个发改委就给控制了。
而且还有趣的是，这个郑善杰现在也搞不清楚啊，这个到底是郑善杰还是这个王文涛。这一次两会开会的时候，有个女记者跑上去，也不知道是深渊还是个人的情感，现在也搞不清楚这个记者叫谁。有人说了姓李啊，总之呢，如果是跟郑善杰相撞的话，这个事情就比较好玩了啊。就是说，啊，官场的事情就这样了啊。就是说，如果你不是那么的嚣张啊，不是那么的张狂啊，不是那么的自以为是啊，那么你挣得的就相对来讲比较少一点。秦刚的问题是。啊，他升得太快啊，然后呢得罪了外交系统太多的人，所以外交系统的人用冠冕堂皇的理由啊就把他给拉下了。而张高丽这个人呢啊傻傻的笨笨的对吧啊，然后呢这个但是呢他不得罪人啊，他跟各方面呢就是糊里糊涂啊，就在官场上给自己生存下来了。大概的意思是这样的，更多的细节就别讲了。哎，对，何斌先生啊是如数家珍，披露了很多独家的细节啊。当然我记住的就是一句话，照顾好老。